哟，大家好，我是 We Tree。好，今天我们来做特别的影片喽。今天你所看到的图啊，就是疯癫大大，就他制作的图有星辰等等等等那些人。你看这张是不是很漂亮呢？不好意思，因为最近我之前生病了，然后又加上咳嗽啊，现在声音已经变得这样，所以要等我好了才能变回那种正常的声音。在那前几天就还没有考试之前呢，我就顺便来弄一下我手机版的 Minecraft，you know，you know。这里呢是我专门给一些小小实况主们啊住的地方，希望他们会喜欢吧。这一边就是另外一个边缘啊，就很多村庄是分开来的，就颜色代表哪个村庄就代表哪个。这个是无分哪个实况主的区，这是综合实况主小实况主们一起的，就是这样。我现在所站在的这里啊，那边有一间白色的建筑物，是给我那些马来西亚的，对，来自马来西亚。So 你们现在看到的这里呢，就是我辛辛苦苦以来制作的地方。时间也差不多了，再见喽，喜欢就。